各位朋友好，下半年的蝗虫菌长出来了，满山都是，走，盘它。前面就有货了，看见蘑菇了吗？哇塞，精品！这也是，这个大呀！这还有，蝗虫菌正在爆发，漂亮啊！你看，满地都是，亮啊亮货，小的好吃，小的嘎嘣脆呀！这也是，这质量，毛的刚，捡不完呀！哇塞，这个漂亮！这蝗虫菌实在是香啊！这是什么菌子？牛肝菌，掐不得吧？会闹死。看见蘑菇了吗？绝对有货，是不是？好嫩啊！10几分钟就一餐。全是嘎嘣脆的精品货，随便扒拉扒拉都有。下半年的蝗虫菌正在疯长，全是质量好的。哦呦，发财了发财了！灵芝呀，什么灵芝？哎呦，不要，带班！看见了吗？长得好隐蔽啊！哈哈，太爽了！这是什么菌子？长得蛮好看的，看斑斑。你别看它小小的，正在长，小的才是精品。最好吃就是这种，嘎嘣脆呀！小鸡炒蘑菇真是一绝。其实这虫菌怎么做都好吃，香啊，实在是香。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一餐吃不完了。这也是，这也是，这还有，满地都是，太过瘾了！哇，真美！哎呦，完美！你看，全是小小的，长满地呀，那都可以。1小时不到。捡了这么多，快出来捡菌子了呀！山里到处都是啊，全是精品货。下半年的货就是好啊！哎呦，嘎嘣脆，嘎嘣脆，全是嘎嘣脆。起飞，1朵，2朵，呼呼！你们吃过蝗虫菌吗？非常好掐，
够了，全是嘎嘣脆的，不捡了1个多小时，捡了好几斤，全是精品。回家吃饭。